我们现在买了一个笼子的鸟要去放生呢，还有黑头的漂亮，你看。Telemagasi。要讲父母的，就是爸爸自己的爸爸妈妈的名字，然后讲自己的本身的名字，讲自己的心愿之类的东西，然后就好了，那种好的或者是不好的，然后就可以放生。一般放生都是要向那个太阳的方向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要到天后宫里面去做这个放生的仪式了。啊，飞走了！